你是不是也发现，很多朋友对迎接新生有着无比的热情，却总是把死亡当成是绝对不能碰的禁忌话题。街坊邻居聚在一起，聊的都是谁家买房，谁家结婚。只要一提到走掉这件事，大家就会赶紧说呸呸呸，别触霉头。我们习惯性的逃避，以为不去想，那一天就不会来。但其实这种不敢面对的恐慌，反而就像无形的铅球，让我们的心里越来越沉重，越来越不安。今天就让我们坐下来，好好聊聊这个躲不掉的话题。我们不讲高深莫测的大道理，我会用最白话的方式告诉你，通往极乐净土的4个秘诀，让你彻底翻转对生死的恐惧，把人生的终点变成一场最漂亮的重生。仔细回想一下，虽然平时大家都不敢提，但在很多排命盘的经验里，人们内心里其实依然是很挂念的，总是好奇地问，老师，你可以帮忙看一下，我能活到几岁吗？其实这是一个让人不太喜欢回答的问题，毕竟人就是这样，一旦知道了那个数字，心里就会开始倒数。如果算出来寿命大概到63岁，那到了62岁的时候，每天可能都会活在恐惧里，觉得完蛋了，快要走掉了，每天提心吊胆。这样的日子还有什么意义呢？生与死都是我们人生剧本里的一部分，我们害怕死亡，往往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死后会去哪里，不知道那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但其实只要放下执念，跟着接下来的探讨，你就能安心地为自己的灵魂找到那份永恒平静的归宿。人们不仅在面对死亡时感到无力，在面对新生时也一样。其实我们都渴望掌控自己的人生，连下一代的起跑点都想安排得完美无缺。我听过一个很真实的例子，有一对夫妻为了让即将出生的孩子拥有最顺遂的人生，特地找了高人，千挑万选，算了一个非常完美的良辰吉时，希望孩子能在那个精准的时间点报到。这对父母非常用心，每天虔诚地念《金刚经》、念《心经》，不断地为这个孩子祈福。结果呢，人算真的不如天算，这个孩子完全没有按照父母安排好的那个吉时降临，也就是佛诞日那一天来到了这个世界。后来懂命理的老师重新排了一次命盘，发现这孩子在佛诞日自己带来的这个格局，竟然比当初大人们精心计算的还要漂亮，还要圆满。这说明了什么？这就带出了一个很核心的佛学概念，叫做业力。弘一法师曾说过，世间的一切从来都不是偶然的。我们常常以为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我们可以计划好每一件事，但其实在你看不到的底层，有一股强大的力量在推动着一切，这股力量就是业力。业力听起来好像很玄，但如果用现代的话来说，它就像是你灵魂专属的大数据。你过去生生世世做过的善事，结过的恶缘，起过的心念，全都完完整整地储存在这个大数据里。当一个新生命来到这个世界，表面上看起来是父母孕育了他，但在佛法的智慧里，这个灵魂是因为业力的牵引才来到了这个家庭。如果是带着深厚善业来的，这孩子一出生，整个家庭的磁场就跟着旺起来，和乐融融。如果彼此之间是有未解的恩怨，那可能从一开始就会伴随着许多的考验与摩擦。这也是为什么有些小婴儿一出生就好像充满了安全感，整天笑眯眯的，但有些孩子却总是没来由的啼哭，好像对这个世界充满了不安。这背后
都是业力在牵引。所以，生命的到来是一场因缘的聚合。我们人为的计算，终究敌不过业力的安排。我们这代人啊，大半辈子都在为别人活。年轻的时候拼命赚钱，省吃俭用就是为了买间会遮风避雨的房子，为了让一家老小有个安身立命的地方，好不容易把孩子拉拔长大，供他们读完书。原本以为可以喘口气了，结果又开始操心他们的婚姻大事，工作有没有着落。你去传统市场走一圈，街坊邻居碰面，三句不离。哎呀，你儿子什么时候结婚啊？你女儿买房了没？工作稳不稳定？我们总是习惯把所有的担忧都扛在自己肩上，总觉得只要我们多做一点，多安排一点，多去庙里点几盏光明灯，孩子的人生就能平平顺顺。但就像刚刚说的那个及时出生的例子一样，这就是业力与因缘。每个孩子来到这个世上，都有他自己带来的福报与课题。我们做父母的可以给他们满满的爱，甚至把退休金都拿出来帮他们付头期款，但我们没有办法代替他们去修他们人生的学分。有时候你越是强求，越是想帮他们把路铺好，反而彼此都痛苦。你帮他安排了相亲，他不领情，觉得你有代沟。你希望他考个稳定的铁饭碗，他偏偏要去创业闯荡。这中间的摩擦、争吵，其实都是过去生生世世累积下来的因果牵绊。到了我们这个年纪，50、60岁，甚至70多岁了，真的是时候该学会放手了。放手不是不关心，而是一种更高的智慧，叫做随缘。你要明白，儿孙自有儿孙福，莫为儿孙做马牛。我们能做的就是把自己照顾好，把自己的心修好，不要每天守着电话等孩子打来，也不要总是用传统的观念去绑架下一代。当你的心境平和了，你不抱怨，不唠叨，你散发出来的磁场就是安定的。这份安定的能量自然就会庇荫到你的子孙，这比你天天盯着他们，替他们操心，要有力量得太多了。把重心拉回自己身上，跟老伴去散散步，跟老朋友喝喝茶，这才是顺应业力、化解纠葛的最好方式。明白了这一点，我们看待生命的眼光就会变得比较豁达。既然生是业力决定的，那么死自然也是一样的道理。与其去恐惧那个我们无法掌控的终点，不如我们现在就静下心来看看，当那一刻真的到来时，我们的灵魂到底会经历什么样的变化？我们刚刚提到，面对死亡，很多人会感到恐惧。其实，恐惧往往来自于对未知的茫然。很多人以为人一走，眼睛一闭，就什么都没了，一切归零。但在佛法的智慧里，死亡绝对不是终点，而是另一段旅程的起点。当我们离开了这个物质的身体后，我们的灵魂，或者佛学里称为心识，会进入一个叫做中阴身的阶段。这是一个为期749天的过程。大家不要把这49天想象成民间传说中那种阴森恐怖的鬼门关。如果用现代的观念来说，中阴身其实是一个能量改变与重组的大境界。在这个阶段，灵体依然是有意识的，你看得到、听得到、感觉得到周遭的一切，甚至还保留着生前的记忆。那么，在这个能量重组的阶段，我们会经历什么呢？这就完全取决于我们生前累积的业力与福报。让我先跟各位分享一个历史上很有名的公案。过去有一位姓黄的打铁匠，每天在火炉旁挥汗如雨，日子过得很劳累。有一天，他问一位师傅，有没有什么方法是不花钱、不耽误工作，又能得到生死解脱的？
师傅就教他在打铁时念佛。从此以后，他打一锤铁就念一句佛号。就这样过了几年，有一天，他洗好澡，换上干净的衣服，留下一首佛法的偈语：叮叮当当，酒炼成钢，太平将尽，我往西方。说完，他就在火炉旁站着，无比安详地离开了。这就是福报深厚、心无挂碍的最高展现。我们再把镜头拉回现代，在我们熟悉的普通室内房间里，常常也能看到两种截然不同的告别。有一种就像是张伯伯，他其实没有经历什么身体上的折磨，但临走前却走得非常焦虑。他躺在房间里，手里紧紧攥着保险箱的钥匙，满脑子挂念着股票的涨跌，财产怎么分配。儿女在旁边越是劝他放下，他越是眉头深锁。这种情况就是业障与世俗的执念太重，他的灵魂被这些沉重的物质能量紧紧拖着，充满了恐惧与不甘。在往生后的几个小时之内，能量都还在痛苦的挣扎。而另一种则是像坐在客厅摇椅上的李奶奶，她知道自己的时间差不多了，但她一点也不害怕。她每天听着念佛机，笑着跟孙子说，奶奶准备要去一个很漂亮很棒的地方旅行了哦。最后她就像睡着一样，面容安详。整个普通的室内房间里充满着平静与祥和的气氛。从黄打铁到李奶奶，他们都没有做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但他们都懂得放下，让自己的灵魂能量变得轻盈。说到放下执念，这真的是我们这个年纪最难的一门功课。我们这一代人小时候大多苦过、穷过，所以特别惜物，特别念旧，甚至有点爱囤积。你打开家里的衣柜、储藏室看看，是不是堆满了10年都没穿过的衣服，舍不得丢的旧电器，还有那些舍不得用的漂亮碗盘。我们总觉得以后还会用到，丢了可惜。不知不觉中，我们的生活空间被这些杂物给填满了。其实，这些看得见的物品，对应的正是我们看不见的内心执念。中阴身的49天，也就是能量重组的那个阶段。为什么有些人会走得那么辛苦？就是因为他心里的舍不得太多了。他舍不得那栋打拼了一辈子才缴清房贷的透天厝，舍不得保险箱里的那些存折与黄金，甚至舍不得那些陈年旧账，记挂着某个亲戚当年借钱没还，记挂着隔壁邻居曾经说过的一句闲言闲语。大家想象一下那个画面，当灵魂准备要起飞，前往下一个美好的境界时，这些舍不得就像是一块又一块沉重的铅球，紧紧绑在你的脚踝上。你越是回头看，那股拉扯的力量就越让你痛苦。傍晚时分，听着巷口传来熟悉的垃圾车音乐声，看着电视里播报着每天重复的晚间新闻，厨房里还飘着炖汤的香味，家里的一切是那么熟悉。但当那一刻到来，这些熟悉的场景，我们一样都带不走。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在生活中练习断舍离，不只是清理家里用不到的杂物，更是要清理我们心里的垃圾。原谅那个曾经伤害过你的人，不是为了他，而是为了放过你自己。把那些不再需要的物品布施出去，让他们去帮助有需要的人。当你的生活空间变得清爽，你的灵魂也会跟着变得轻盈。不要等到最后一刻才来懊悔，等到哪天真的要远行了，你就能像那位坐在客厅摇椅上的李奶奶一样，挥一挥衣袖，什么都不带走，走得洒脱又漂亮。当我们的心念充满善意与平静，在49天的中阴身阶段，这股纯净的能量就会引导我们走向光明的地方。反之，如果我们放不下金钱，放不下恩怨，
就会被沉重的恐惧拖入幽暗之中。所以，死亡并不可怕，可怕的是我们带着满满的业障与执念离开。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必须学会在活着的时候就开始为自己的灵魂减重。我们刚才聊到了中阴身的能量转换，也明白了放下执念的重要性。但是如果今天无常真的来敲门了呢？想象一下这个情境，假设有一位老师，或是某个因缘际会下，你得知自己这辈子只能活到42岁，现在算一算，只剩下5年的时间。这5年的倒数计时，滴答滴答地响着，我们该如何自处？是每天以泪洗面，还是陷入无止境的恐慌？其实，在佛法的甚深智慧里，对于死亡这件事，有着非常透彻且科学的剖析。生命的结束并不是随机的惩罚，它通常有3种最主要的原因。只要我们搞懂了这3种离开的底层逻辑，你就不会再对那个倒数的数字感到绝望，反而能找到扭转乾坤的转机。这3种离开分别是福报尽了、寿命尽了以及缘分尽了。我们一个一个来拆解。第一种叫做福报不够，所以会死。这听起来有点残酷，但我们可以把福报想象成我们灵魂在人间旅行的存款账户。你来投胎的时候，带着一笔隐形的存款，这笔钱是用来支付你这辈子吃穿用度、平安顺遂的开销。有些人的寿命其实还没到，他原本可以活到80岁，但是他过度挥霍了，他可能极度浪费食物，随意伤害生灵，或者常常口出恶言，造下许多身语意的恶业。结果到了40岁的时候，他灵魂账户里的福报存款就被扣光了。这就像是一个人出国旅行，签证虽然还有30天，但身上的钱在第3天就花得一干二净，没有钱买机票，没有钱吃饭，最后只能被迫提早结束旅程，被遣送回国。这就是福报耗尽的提早离开。那如果遇到这种情况，有救吗？当然有。既然是存款不够，那我们就赶快存钱。这就是很多高僧大德常说的，既由善巧方便法来累积福报。我们毕竟是凡夫俗子，偶尔会有贪念，偶尔会想投机取巧，在善与恶之间摇摆。但只要我们意识到了，从今天开始修善断恶，多做利益他人的事，多说温暖人心的话，把这些福报一点一滴存进去，原本枯竭的生命之泉就能再次涌出活水。第2种离开叫做寿命不够，所以会死。这跟第1种刚好相反。有些人的福报非常大，灵魂账户里存款满满，不愁吃穿，也有很多人爱他，但是他这辈子借用的这个肉体躯壳使用期限已经到了，就像一台出厂设定只能开10年的车，就算你加了最顶级的汽油，时间一到，引擎还是会自然停摆。这时候我们可以透过精进的修法来延长寿命。在佛教中有许多殊胜的法门，例如透过真诚的忏悔，透过护生与放生来培养无量悲心，以此来转化肉身的磁场与寿命的长度。当我们的心量放大了，不再只局限于自我的执着，生命的广度与长度往往也会跟着产生不可思议的改变。最后一种，也是最让人无可奈何却又最美丽的一种离开，叫做缘分结束了，所以会死。人与人之间，灵魂与这个地球之间，都是靠着缘分在牵引。当你这辈子该报的恩报完了，该还的债还清了，该体验的功课都圆满了，你跟这个世间的合约就正式到期了。这个时候，不管是多么厉害的老师，多么高明的技术，
甚至是佛菩萨亲自站在你面前，也是无能为力的，因为缘分尽了，就是一场最完美的毕业典礼。对于这种离开，我们能做的就是4个字：顺其自然。我们不需要去抗拒，不需要去哭天抢地，因为他的灵魂已经完成了这一趟的使命，准备要前往下一个更高维度的境界。强留反而是一种执着的自私。我们常常在规划退休生活，很多朋友一退休就报名了社区大学的唱歌班，或是每天清晨到公园里跟老朋友一起打太极拳、跳圆击舞。有些人则是在乡下租了一小块地，开心快乐地种菜、泡茶，享受田园生活。我们花了很多时间与金钱去规划这最后10-20年要怎么过得充实，这非常好，但是我们却很少去思考，当这场退休生活迎来最终的毕业典礼时，我们该用什么心态去面对。到了某个年纪，你会发现身边的风景开始改变了。原本每天一起在榕树下下棋聊天的老伴，某天突然说要搬去跟外县市的子女住，帮忙带孙子，从此就很少见面了。或者是某个常常一起去进香团的好姐妹，因为家里的各种变故，渐渐失去了联系。这其实就是在提醒我们缘分尽了的道理。缘分这2个字真的很奇妙，它来的时候挡也挡不住，它走的时候留也留不下来。我们面对身边人事物的变迁，常常会感到失落，感到惋惜，甚至会有一种被遗弃的孤独感。但如果我们换个角度想，这正是大自然在教导我们无常的智慧。没有什么东西是永远不变的，我们唯一能把握的采取的行动，就是当下的每一个念头。既然一切都会过去，那我们又何必为了芝麻绿豆大的小事跟自己过不去呢？今天去菜市场买菜，老板少找了10块钱，就算了，当作结个善缘。过年过节，晚辈因为工作忙碌没办法回来看你，也别往心里去，他们平安就好。不要让这些日常的琐事消耗了我们好不容易累积下来的福报。把心量放大，把眼光放远，当能够坦然接受所有的相聚与分离，你的生命就再也没有任何恐惧。你会明白，每一次的告别都是为了下一次更好的相遇。这就是完全明白了顺其自然的真谛。所以回到我们一开始的问题，如果真的只剩下5年的时间，我们该怎么办？不要去恐惧那个数字，我们要做的是停止在善恶之间痛苦的拉扯，不要为了短暂的利益去投机取巧。我们要训练自己，今天的业障，今天就把它忏悔清净，绝对不带到明天去。只要你每天都活在善念之中，把每一天都当成灵魂的修行，那么无论你是去了下面还是去了上面，甚至是你渴望的西方极乐世界，你都会有一张坦然无惧的通行证。聊到这里，就带出了我们今天最重要的主题：如何为灵魂办理一场终极移民，拿到通往西方极乐世界的4张门票。我们常常听到老一辈的人在念佛，嘴里总挂着西方极乐世界。对于很多现代人来说，这听起来就像是一个遥不可及的神话传说，甚至觉得这只是为了安慰临终者编造出来的善意谎言。但其实，在浩瀚无垠的宇宙之中，除了我们现在居住的地球，还有着无量无边的空间与维度。从时间与空间的角度来看，西方极乐世界是真实存在的。它距离我们虽然非常遥远，但只要你的念力频率对了，一刹那之间就能抵达。这听起来很不可思议，对吧？我们不妨换一个现代人都能听懂的概念，这就像是为你的灵魂
办理一场终极的跨星系移民计划。很多人会问，我们为什么要大费周章地移民到那里去？去了又要干嘛呢？答案很简单，为了追求永恒的快乐与平静。我们在人间的生活虽然有欢笑，但更多的是烦恼。我们要面对生计的压力、人际关系的纠葛，以及最终无可避免的生老病死。我们在这个轮回里，就像是在一个巨大的迷宫中不断打转，走不出去。但是，西方极乐世界是一个纯净的空间，那里的磁场没有恐惧，没有匮乏，更没有轮回的痛苦。我们移民到那里，不是为了去享乐耍废，而是为了一个最安稳的环境，让灵魂能够继续修行，继续提升。等到我们在那里彻底解脱了生死的束缚，拥有了足够的智慧与能力，我们随时可以再回来，帮助我们过去生生世世深爱的亲人与朋友。这才是这趟移民计划最慈悲的意义。既然这是一个这么好的地方，那我们这些心里还有贪念，偶尔还会犯错的普通人，真的去得了吗？答案是，绝对可以。只要你在活着的时候，把这4张终极门票准备好。如果说退休生活是我们在人间最后的安乐时光，那么西方极乐世界就是我们灵魂最终极、最完美的一座无忧庄园。很多朋友会觉得，哎呀，我这辈子书读得不多，大字不识几个，佛经那么深奥，我哪里听得懂？极乐世界那么神圣的地方，我怎么可能有资格去？千万不要有这种自卑的想法。通往净土的门票，从来都不看你的学历高低，也不看你的银行存款有多少，更不在乎你有没有显赫的社会地位。他唯一看重的是你的一颗真心与愿力。你可以把西方极乐世界想象成一个绝对纯净、没有任何烦恼的超级社区。在那个社区里，没有婆媳问题需要你居中协调，没有世代代沟让你觉得心灰意冷，没有物价上涨、房租水电费的经济压力，也没有人际关系里的勾心斗角、互相攀比与闲言闲语。大家见面都是用最欢喜、最慈悲的心互相问候，都是志同道合的修行伴侣。那里的环境是黄金铺地，是微风吹拂着莲花，散发出淡淡的清香，听到的都是让人心灵平静的优美音声。这不就是我们这辈子汲汲营营最想要寻找的平静吗？我们在娑婆世界这个大染缸里辛苦了几十年，尝遍了人情冷暖与酸甜苦辣。现在我们终于有机会为自己的灵魂找到一个永远安稳的家。你只要每天在心里为这个未来的家园添砖加瓦，这不用花你半毛钱，也不用你跋山涉水。你今天对社区警卫展露的一个微笑，就是极乐世界里的一朵花。你今天选择包容了一个曾经得罪你的亲戚，就是在那片净土上铺下了一块黄金。不需要你去做什么了不起的大事业，就是在每天煮饭、洗衣、去公园散步的日常里，保持着一句佛号或者是一个善念。当你把这份渴望去净土的心融入到你的呼吸里，融入到你的生活习惯中，你会发现你现在的日子也跟着改变了。你变得不容易生气，你看什么事情都觉得很顺眼，因为你的心已经不在这里跟人计较了。别人炫耀他的退休金，你心里平静如水；别人抱怨社会的不公，你只是微笑以对，因为你的心已经提前搬到了那个充满光明的极乐世界。这才是真正的活在当下，期盼未来。带着这份从容与优雅，我们每个人都能笑着面对人生的最后一堂课。想要顺利抵达，你需要准备好这4张门票。第1张门票，想得透冥想与观想的力量。
我们的心念是一股极其庞大的能量。第一张门票就是你必须在脑海里不断地勾勒那个美好净土的画面，想象一下那里的光明，那里的清净，并在心里观想西方三圣的慈悲面容。这就像是你在调整收音机的频道。当你每天都把心思对准极乐世界的频率，你的灵魂就会慢慢与那个净土的磁场产生共鸣。这个念力是不可思议的导航系统。第二张门票，清得空，修善断恶的旅费。要移民，你总得准备足够的旅费，同时还要清空不必要的负债。对于灵魂来说，福报就是你的旅费，业障就是你的负债。我们在世间必须努力去消掉自己的业障，方法很简单，不要把今天的恶业带到明天。每天反省自己，减少不必要的贪求与嗔恨，同时多做利益他人的善事，多说柔软慈悲的好话，把这些福报一点一滴地存起来。当你的灵魂行囊变得轻盈，没有沉重的业力拖累，这趟旅程自然就会顺利无碍。第三张门票，求得切发愿的强大动能。有了导航，有了旅费，你还需要启动引擎的钥匙，这把钥匙叫做发愿。发愿就是一种极度强烈的渴望，你不能只是抱着如果有机会去也不错这种随便的心态，你必须在内心深处非常笃定地告诉自己，也向佛菩萨祈求，我未来一定要去那个无忧无虑的净土。这种强大的自我期许与希望，结合佛菩萨愿力的加持，会形成一股巨大的牵引力，在关键时刻将你拉向光明。第四张门票，给得满，无私的回向。最后一张门票，也是最能放大你福报的一步，叫做回向。什么是回向？就是分享。我们每天做了一点好事，念了一句佛号，甚至只是对陌生人露出一个善意的微笑，都要在心里默默地说，也愿我今天所做的这些微小善业，都能存入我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账户里，甚至把这份善念分享给所有的众生。当你不执着于将功德留在自己身上，而是将它回向给这个终极的目标时，你的心量就无限放大了，这张门票也就闪闪发光了。这四件事情不需要你花大钱，也不需要你具备多么高深的学问，只需要你在每一个平凡的日子里用心去落实。那么落实到具体的生活中，我们今天晚上睡前到底可以立刻开始做些什么呢？我们刚才聊了这么多，从生命的起源聊到了灵魂的终极归宿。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这听起来工程浩大，是不是要每天去深山里打坐，或是整天把经文挂在嘴边才有效？其实不是的。六祖慧能大师说过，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真正的修行从来都不是脱离现实生活，而是隐藏在我们每一天的柴米油盐以及每一个起心动念之中。很多高僧大德也特别提醒我们一个最重要的观念，那就是今天的业障绝对不要带到明天去。这句话听起来简单，但到底该怎么做呢？今天我就为大家整理了3个你今晚立刻就能开始做的微小行动。只要跟着做，你就能每天为自己的灵魂进行大扫除。第一个行动叫做睡前3分钟的观心清零。每天晚上准备睡觉前，不要再一直盯着荧幕看了，你就安静地坐在床边，闭上眼睛，给自己3分钟的时间，像看电影一样，在脑海里快速回放一下今天发生的事。今天有没有谁惹你生气？有没有哪一句话让你心里很不舒服？看到了就承认它，然后在心里默默地对自己说，
这都是短暂的缘分，我不生气，我放下了。接着深深地吐一口气，想象那些烦恼，那些沉重的负能量，都随着呼吸排出了体外，把心清空了，再躺下睡觉，这就是最棒的清零。第二个行动叫做晨起的一句善语布施。一日之计在于晨，早上的第一个念头会决定你整天的磁场。明天早上醒来，当你看到另一半，看到孩子，或者是走在路上看到社区的警卫，请你主动对他们说一句充满善意的话，可以是一句简单的早安，祝你今天顺心，或者夸奖对方一句。不要小看这一句话，当你把善意送出去的时候，你就是在为自己的灵魂账户存入一笔无形的福报。你给出去的温暖，最后都会回到你自己的身上。第三个行动叫做遇见逆境的转念练习。生活在世界上，一定会遇到不顺心的事情，比如开车的时候，突然有人硬切你的车道，或者是去买东西，遇到态度很不好的店员。我们一般人的直觉反应可能就是破口大骂，但是从今天开始，我们换一个想法。当你想发脾气的时候，你在心里停顿3秒钟，告诉自己，他可能今天遇到了很大的困难，他可能心里也很苦。当你用慈悲心去代替嗔恨心，你在那一瞬间就切断了一个原本会形成的恶业。你放过了别人，其实也就是解脱了你自己。最后，当你安安稳稳地度过这一天，在睡前清零之后，请在心里做一个简单的回向，把今天所有的平静与善意都回向给你渴望前往的那个无忧无虑的净土。只要每天重复这几个简单的动作，你的灵魂就会越来越轻盈，你对生死的恐惧也会在不知不觉中消失得无影无踪。各位朋友，今天我们从生命的源头一路聊到了灵魂的归宿，聊到了中阴身的能量转换，也聊到了通往西方极乐世界的4张门票。回过头来想一想，很多人怕死，是因为觉得死就是失去一切，是永远的黑暗。但透过今天的分享，我希望你能明白，死亡从来都不是生命的终点，它只是一扇门。推开这扇门，是一场充满智慧的重生，是我们的灵魂褪去沉重的肉体外壳，准备迎向一个更轻盈、更纯净的旅程。就像很多高僧大德帮我们下的一个美好注解，生死其实就是一个重生的概念。既然我们现在都好好的活着，就请你把每一天都当成是累积福报、升华灵魂的最好机会。生活里一定会有摩擦，一定会有委屈，但请记得我们刚刚说的，今天的业障绝对不要带到明天。遇到不顺心的事情，深呼吸，笑一笑，告诉自己这都是短暂的缘分，然后把它放下。遇到身边的人，不管认不认识，都试着多说一句温暖的话，把你的善意无私地传递出去。我们真的不需要把生死想象得那么晦气，那么沉重。只要我们的心里充满着光，那么无论未来的路走到哪里，前方一定都是光明。当你明白了业力与福报的运作，懂得了如何为自己的灵魂账户存入旅费，你就会发现，面对生命的倒数，面对世间的无常，我们不再只有恐惧与焦虑，取而代之的是一份深深的坦然与从容。因为我们心里很踏实，我们知道我们正在为自己，也为我们深爱的人铺一条通往极乐净土的平坦大道。在那里没有轮回的痛苦，只有永恒的平静与喜悦。今天这篇内容，我希望能像一束温暖的光，为你的心里注入一股安定安稳的力量。如果你看到这里，心里也感受到了一丝平静，
或者获得了一点点启发，我非常诚挚地邀请你，在底下的留言区留下你的一句善言，或者是一句简单的祈福。你可以写下愿一切众生平安喜乐，也可以写下愿将今日善念回向十方，甚至只是一句简单的阿弥陀佛，或是一朵莲花。千万不要小看这短短几个字，你的每一个留言都是一颗充满力量的善种子。当我们所有人的善念都在这里汇聚，这个留言区就会形成一个无比强大的正向磁场。这个慈悲的磁场不仅能为你自己消灾增福，也能够温暖接住每一个在生活中感到迷茫，刚好看到这篇文章的有缘人。你的善念也许就能成为别人生命里的一盏明灯。生命是一场奇妙的旅程，感恩我们能有这样的缘分，在这里一起共修，一起成长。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觉得这些智慧能为生活带来力量，非常欢迎你持续关注与分享，帮助我们将这份温暖传递给更多需要平静的人。感谢你的陪伴，愿大家福慧双修，平安吉祥。我们下次见。